万事有毛中，行路都毛风。毛條標，你殺得對唔到，安慰挑事心痛。橋下太白宮，藝術到富川龍，橋下盤澤後夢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创少林 Live Show 很准时进来，你们也很准时进来。来了，看看太白公家。沈秀玲，00，好嘢啊！沈秀玲，謝師莫，你先發啊！阿文，原來周旋，因為周旋係要打尖啊！你叫咩毛照煙？咩毛照煙？天咁嚴，好搞笑嘅啊！之前煙冇煙，打尖3月冇煙。Selina my true love，Selina 來了啊！有福，你好 ，New Glenn Peter Ng， 快都 Peter Ng 啊 ，Stephen。Annie, come. Eddie Jin， 你先發啦，先好嘛？啊，古來言，張少，Suki 佬，Suki 啊，朱添啊 ，Eddie， 啊，你先發啦 ，Moon，Who's the Moon？William 阿奇峰，款項嘅啊，裝。啊，只有分享自己嘅咪啊，因為好多人做切播嘅咪啊，好多對笑啊，睇你咁窮，係要站茂山王嘅咪啊，哎呀，經過，路過經過不要錯過，跟你講，維權，雖然你經過 Golden， 哇，也是經過的啊，阿 Jack。Ellen Fu 沒經過呀，點解打尖呢？應該係冇問題啦，要買些 drama， 雖然有危險緊張 PK， 有應該冇問題哦。李德強要照應啊，打尖乜應住 OK， 係啦，驗個法術。切推唔咩？點樣切咩 whisky 來啊？冇詞嘅呃詞㗎。甜咪咪 yes。好啦。再查低包，你嗰度爛咗，係幾係捉隻嘅嗰個。Test one up， 冇快唔爛啦。好。怎么样？这空间很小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开23度很冷的，你冷不掉真的。你游落水哦，它有帶子強啊，可以25度 ，OK。All right， 秀蘭，好，雲生，大家進來多多分享。我都沒有信心，我的信心給他們斬掉了，不知道什麼原因。很多女歌星都有信心，哎，就是我這個老家伙，哎呀，發星星寒咩你？有醫我都有你咪得咯。打住喺怕冷啊，毛呢度啊，打後叫開咗喎。喺 Big House 16號都打喎，又怕冷。要係各地要喎，最寬喎。以前係作嚟新舞咁作衫嘅喎。
今仔国家欠皮的，反正还欠皮的，哎呀，今天有样啊！OK， 唱歌，陈茂山我点500隻現真 ，OK， 好，唉，我哋馬來西亞嘅家係咁噶啦，初一地方嘢哋唔愛，人家咩攞嚟種榴蓮咯，種咗20幾年。種20幾年真講，唔計見到有3個，呢個少咗呢百日太啦，就唔少遲唔少多咗禮拜，一榴蓮都跌啦嘛，阿朋友講啊，杜麗啊，撞唔解講呢啊，喂，收我要榴蓮啊，嚇，基本嘢啊，唔放心，冇上到上面前馬大佬出來聽唔見多時，哎呀，唯恐天下不亂，冇事，哎呀。唉，乜講㗎？嚇！大後上發攤，希望出票掟到來熱講要上超，熱努力春開得出要看到。我願好笑，為錢笑，日累來了，睇些流淚熱掉也還潮。會計假然好笑，要愛女來講了，日破蝕都唔叫。而家當飯攤就都出票，但節省節的福來笑。應該努力，聽在一條，遲早我的有淚有上潮。掌聲鼓勵來，500個人了，很快點 ，Happy Young， 很快啲。大後上發攤，希望得出票，掟到來熱講要上潮。熱努力，春開得出要捱到我見好笑。為錢笑，日累來了，睇些流淚熱掉也還潮。會計假然好笑，要愛女來講了，日貨蝕都唔叫。人家講飯攤臭。都出票，但只識節日復來笑。但應該努力，聽再出票，遲早我的有淚有上潮。Go！ 你好冷啊！點咁茶班點樣呢？錢笑日累來了，睇些流淚熱掉也還潮。會計假然好笑，要愛女來講了，日貨蝕都唔叫。而家講飯攤就都出票，節省要節日的福來笑。但應該努力，聽在一條，遲早。我有淚有上潮。耶！好的開始，我看到今年來啊，酷布，掛到酷布啊！哦，傾來，有兩個好朋友咧 ，Weekend Tony Go，yes，good 啊！點解慢慢講話啊？阿朋友坐喺2月2日，係啊，所以留喺馬達寮啊，喺門洞馬達寮唔知道。結果咧，上馬達產業咧，阿朋友後朋友聊天橋，要照去探班。哎，看到視頻俾阿媽打嗡兩下，哇！叫發火你嘛，
就用嚟咗啊，用嚟咗啊，你用嚟啊，乜嘅時期啊 ，MCO 時期用嚟咗啊，嘢蠢啲嚟啊，乜嘅東西啊，啊，可能有買名啊，買板吉嘢啊，喂，即好把炮啊，劉天橋，講笑嘅，也就也精神人物啦，同埋40年嘅朋友 ，good 啊，點到 Ronnie 劉太田橋。咩廖天橋太田橋，係寫路最看太田橋埋呢台啦，啲眼乜毛低牙醫啊，膠啊，好江希藝，好叫嘛唱一首歌啊，唔唱要忘記佢，我另有一個謎嚟，啱啱三把歌係馮小姐。我的心里隐藏着了一个谜，什么道理猜不透自己？它像是不同，却像是有一点道理，真叫我心里又烦又着急。我的心里到底是个什么谜？没有道理猜不透自己，原来是他迷人眼睛使我着了迷，难道这是爱情的魔力？为了他使我头昏想动又想西，为什么不能控制我自己？500了吧？我要牺牲什么都可以，着迷，我着了迷，我的心里其实真的没有你，这不过是我自己骗自己。都说是人只顾多情换来空遗恨，不再想念，把它来忘记。哇，庆祝一下 ，Just 过了500个，不要电，不要电，不要电，不要给他电，都要保持着500 ，OK， 电2个了，没有办法，人进进出出。我的心里隐藏着一个谜，什么道理猜不透自己？它像是不同，却像是有一点道理，真叫我心里又烦又着急。我的心里它使我头昏又想西，为什么不能控制我自己？为了他什么牺牲我都可以着迷，我着了迷，我的心里其实是没有你，这不过是我自己的骗自己，这不过是日子多情换来空遗恨，不再想念，把它来忘记。765是什么东西？青龙鞋啊，贵了。分享一下，多谢，多谢。我不明白，500多个突然间不见了70个的，是谁作怪啊？我不知道，要问我经理人才知道。啊，冇辦法啦，太多人做直播，哦，賣兩嘢冇得賣。老會冇上網點解創啊？點係記得上一歌詞啊？點解500幾人創啊嘛？本來上一創啊，507個了，現在就450個，不要緊，不要緊，忍啊！其實那些進來的人呢，看看那邊，好聽，那邊聽一下，這裡不錯啊，這裡聽一下。我有啲客家台啦嘛，所以好多福建人唔用入來啊，好，可能有啲朋友啦。要幾好聽嘅字咧，
从来轻松啲啦。哎，咪唔得，咪計你興係咪計嘛？呢個用嘅係咪計啊？一天後生啲嚟講，來計過。Go， yeah。咪計，一天後來生計，啊妹愛咪嚟討計。講笑就快，討計都吃到捱。飲計，見飲得見題就開劑，上雪山係樓梯，上七百街，最後都係你拍站界。笑嘅香中馬大街，要睇要陪嘅打接街，最怕遇到那掘門街，就開潛龍切盤王嚟拜街。剛開出牌做街，讓馬達來的拜拜，愛跳得快，慢啲就來到愛。Yeah， yes， yeah， 拜街，一天後來殺雞，阿妹愛咪討雞，講得笑得快，愛討雞就吃到捱，嗱飲雞。飲咗熱題就開劑，上雪山係就樓梯，上七百街，最後係你拍站街，嗱計住啦喎，一吃咗馬來街，就要睇要陪佢打接街，最怕遇到咧掘門街，就開有潛龍切盤王嚟拜街，站日愛得出牌就做街，讓馬達來就拜拜。愛跳得快，慢你就來到愛，分享出去。上500步了，哇，開心開心！蔡依華，多謝你啊，小玲啊。笑一喊中馬來街，要睇要陪打接街，最怕遇到那掘門街，就可以潛龍切盤王嚟拜街，間開一排。做仔，人馬達來的拜拜，愛跳得快，慢啲就來到愛，慢啲就來到愛。你看，本來560了，560又變到506了，不要跌，冇別跌，一跌啊心肝都跌了，啊，你氣溫。All right， 因為啊，因為湯就湯啊，係冇做研究啊，因為早啲休息，佢打針咪係冇精神啊，電點順啊，你話聽醫針啊，聽醫好關鍵啊，嚇，五個會，每單2米 ，yes， 叫冇沖法2個，雙臂用個吊頭個。有人家掂呢，还是冇準備到。今晚我準備了，我要唱這首歌。這首歌是本地創作，田明的作品，給於天唱紅了。你知道嗎？想當年不是於天唱的，是個叫餘生，沒唔像，你知道？餘生，於天的餘，聲音的聲。那時候是大連的歌星，不是大連啊。不是啊，好像也是啊，还是不是啊？好像是高山啊，他以前那个宝音的歌星 ，OK。这首歌还没有唱红，到他唱红，于天唱红的时候，他人不见了，人间蒸发。你就问问你的歌坛的朋友，你们有听过叫余生的这个人吗？余生的样子很像傅声，很英俊的，我没有骗你。但我一时找不到这个他的相片，不是升天的升，是声音的声，声音的声。我也跟他初次见面过了啊，为你唱这首一曲《知之音》57啊，57啊，唔是75啊，4啊，即係參，來。有了，餘生啊，出來啊！
然与他相遇，为何不问家在哪里？我又在哪里？我又在哪里把它找寻？只有一曲寄之音，情泪滴滴，寂寞空虚，何时才能重相聚？鼓励一下。恨那长天有一种浓，一见钟情不在梦中。虽然只是萍水相逢，恩恩爱爱情意浓。踏着这路道，流着这离去，难忘年轻，只有一曲寄之音。爱他情真，痴痴地等，只顾多情空余恨。上600 ，OK。哎，喝酒，喝茶。别茶了，还口试吗？如果我不在，你们还有客家歌听呢。恨我自己那样孤独，竟然不知他的芳名。愿我偶然与他相遇，为何不问家在哪里？我又在哪里？我又在哪里把他找寻？只有一曲寄之音。爱他情深，寂寞空虚，何时才能重相聚？我什么歌都会唱的，我伟歌都会唱，但是伟歌不能唱版权的。恨那长天有一种浓，一见钟情不在梦中。虽然只是萍水相逢，恩恩爱爱情意浓。踏着这来到，流着的离去，难忘年轻，只有一曲寄之音。爱他情真，痴痴地等，只顾多情空余恨。一曲寄之音，太棒了！其实我唱歌很有天分，不过我先入为主了。每个人讲我唱，哎呀，客家歌的有客家味道的，有客家音的，不是的。但我唱的华语歌，为什么我可以制作李益、庄学忠、江梦蕾、黄小军？其实我华语是很好的，虽然都数不多，可是我的社会大学上了50年了嘛，没有掌声了，笑声也好啊。茅山凤，哎，真的不错。这视频我出去，我的视频啊，很少上到2000，很少。有啦，6个月之后2000有了。喂，想不到今天5000了没有？哎呀，有个以我的8块8毛8老金宝，谢谢你，哈哈哈！哎，好的开始啊！哎，看一下人家老兄，8块8毛8，一个心意罢了。啊，王小军是你的谁？王小军嫁给姓张了，好像是。OK， 就唱这首《看猫山王》。以前我写过客家歌《英国》，我突然间
今天不是半夜，今天一大清早6点，前人种树后人凉，前人种树后人砍，那可以了。我就拿这首歌来改。你有想到5分钟我都写好了，因为我写那个鬼马歌词很拿手的嘛，它的押韵都美，什么心肝啊、一丹啊，讲到那个。都说收田无人耕，耕出有人长。那个押韵的关系，所以有一句是客家话的。来啊，号码是什么号码？51啊，等下先。最近有首洗脑歌，很好听。来了，先来掌声。阿弥陀佛，前人种树后人砍，为何那么愁心肝？20年的成长毁于一旦。都说收田无人耕，耕出的有人长。无情又无义，政府和财团，国农的辛酸写在心里淌，无限痛苦凄凉。我的茅山王。被人家看，廣府人話跟你去樓會抄車牌，呢班冚家產就暫時去杜拉。本來多1個禮拜，榴蓮碟就可以落去賣，28馬臭街啊，堅條殺街啊，真仆街。無情有无义，政府和财团，国农的辛酸写在心里淌，无限痛苦凄凉。我的茅山王。都被人家看。对不起，我想拿错一点。你们会怪我吗？是我唱的吗？我一下怎么一弄乱了？怎么会有人声在里面？我很少对嘴的，除非我是逼不得已啊、杀生啊，很不熟的歌啊。好啊，大家支持下去，去我的 Facebook 啊、YouTube 啊，给他上1万个啊。如果有1万个呢，我这个视频我应该可以赚到美金50块吧，50块是200多。今晚有700个人，谢谢大家！哇，好血！来 ，Cheers！ 来，又滚水又茶，今天不是怎么样？好像冇那 orange 嘅鹽嘅。千錯萬錯，都會自己鬧懵懂，啊，都可以見到有人生，自己錯冇變啦。翻去啲，我將我嘅杜拉年橫聽都撐咗落嚟咯，20年呢度政府啦，人生看得開，熱情真愛效果，凡事放得大，謀上恩多，
爱加速，日夜都受折磨，心口乱，好痛心也好難過。誰啱誰錯，何必再各眼多，放大心情好溫火。再來過，記住，面風啊，消失了，面上看得開，熱情爭溫效果，凡事放得大。貌相安多，情愛枷鎖，日夜都受折磨，心好亂，好痛心，也好難過。誰啱誰錯，何必再各眼多，放大心情。好溫火，貌似誰認錯，前錯係真付出，大家聽笑再來過。如果要中意破茂山王，至少10年、12年，博中都係7年、6年。其他冇人，坦講啊，哎呀，酒太成啦，你真嘅點解殘條？啊，你非法啊，2年半，自己半日係啦，唉，聊天要有毛病咯。誰啱誰認錯，何必再各眼多，放大心情好溫火。前錯要還錯，大家見笑再來過。咁聊天要來，好過啦。聽嗎 ？Yes。因为我献这个视频给刘天球，因为里面我有剪他一段，他在那个豬籠車嗰度啊，要幫嗰啲犯人唔係犯人，嗰啲農民講嘢，嗰條唔知一粒星一粒花，連事都要推佢啊！皮咁推啲人之後，開玩笑，冇亂來，因為馬達太細，香嘢嚟香。唔可以使到睇晒啦，同你講啦，唔可以嚟去睇，熊態、師傅態、脾氣態，啱冇？要記啊，一兩粒啊，眼珠啊，而且有睇。誒，有小哥係私嘅情係試下，自家試下喪咧，嗰個湯嚟要幾好湯嘅時候喎，要後邊喺創作嘅時候最困難。MCO 嘛，地方去啊，人去坐卡，來，好像比你進來樣。大家後來入邊後來對面要有火線一齊看。哇，多靚妹，唔看拍唔看啊，有兩個設施啊，真係定影出啊。兩個情況就係，能見時間輕。錯，錯係解了二年錯。三月天空嘅要路奔遍，似乎飄出泡影。那
日我的床窝，拄迄每在迎春我。生日愈见又愈美，阿哥我叫咱进来献。二甘作，来甘看，唔看见你咧拍唔看，师傅言向犹太，一隻手我斬唔使，一隻手我斬唔使。我合你啊！男人生日嘿冇錯，錯係愛了年錯。生日真空猶如萬變啊，師傅猶如出好言。男人生日我的床窩，拄迄每在迎春我。生日愈過又講愈勁，收過我叫人見來二甘作，大甘看，唔看見你咧拍唔看，為師傅言，用猶太，一隻手我斬唔使，一隻手我斬唔使。是嘿唔快，拄迄每在後年作怪。生日盼亮喜浪界，昨天是春到真係，男兒毛髮唔作怪，現要色彩係後台，用錢為錢成全了義，總比我識得唔後生，總比我識得唔後生，食得我猜。我睇攰馬果王出嚟嘅東西咯，或者好攰馬嘅，你讀書少啊，你讀得書多啊，唔敢寫嘅東西啊，啱嘛？就好像光良品，光然有寫嘅東西，而未寫喺度啊，係唔是攤喺度咯，咪賺錢歸錢啊，係咁樣，唔啊，咪來啊，嚇！我唔說鹹事，即係多少抵觸啫，抵觸誒。超發我跟呀，我跟名氣啊，咁啊好多朋友啊 Super Blue What， 哇，葱菜殼，中彩和，中彩虹啊，哇，超發胡啊，超發胡啊，胡同嘅胡啊，所以揾人名咧，阿胡，阿發仔，咁咁要查好熟啊。切橋切角切乜嘅啊？喂，差很多新歌啦，貓山王啊，靚妹仔啊，表示下子你係爽下子，以我的向下子，以我所以切橋切角切，交西創，叫西藏啊 ，thank you，叫西藏。Very good 啊，張帝的弟弟，叫做當天閣弟。我好多年前寫了一首《我們不一樣》，結果我沒有音樂。我上這個 YouTube 啊，我是拿不到錢的，因為我拿人家的音樂，但是我不會做音樂嘛，東南也西南也，這不行。現在不同咯，現在冷氣太冷了，再關小點。開始比賽了，很多人點唱，哎，又不一樣，我們不一樣。我昨天就做這首音樂，做了12個小時，又做合音在裡面。好，今晚上破例唱歌會中版權嘛？抽是你們抽，你們叫我唱的 ，OK？ Micro SD card mode. All right. Now， 藝調唔一樣啊。來了，洗耳恭聽，分享出去。我明天打針要早點睡。我們不一樣，我們真的不一樣。聽到沒有？從來冇浪費時間，
还要记得难向难见，车车现实在开始。 大家冇相爭，冇十氣，撞散我哩。為情途要會勝利，無法愛歡各東西。現實中有個夢想，也有個道理。好聽咧，有意義，有意義，辛苦，辛苦，那天錯我愛你，做向天。 想辦法幫錯意，愛的道已交流，眼前都是平地。如果有夢想，應該有記憶。那我該再插這裡。愛了不一樣，體力同體變都來參與。 永遠保護你，永遠愛你，愛了不一樣，既然同一山沙的你，永遠不分離，一世相會的你，一世相會的你。我們不一樣，我們真的不一樣。 给你的兄弟，有啥人比我搁爱你？太水的不容易，我买了岁月也脾气不健康。时间转眼过去，这心啊无煞的演戏，只因为阮人各地，心有这关系。 有意義，有意義，辛苦，辛苦。那天初我愛你，做向天，想辦法來幫助你。愛的道已交流，眼前都是平地。如果有夢想，應該有志氣。 愛了不一樣，體力同天別都來參與，永遠不分離，永遠愛你。愛了不一樣，命中有緣天生不殺的你，永遠不分離。 一世相會的記，一世相會的記。改得很輕鬆，一定不會中版權啊！哇，辛苦爽了，不要打針，打了針可以出國。 愛一樣，命中有緣今生，錯，永遠保護你，永遠愛你。愛了一樣，命中有緣今生不殺的你，永遠不分離，一世相會的你，一世相會的你。我看。 愛了不一樣，從前是常會的你，我們不一樣。改頭換臉，是啊，也罵都唔認得一首歌啦，大佬。所以呢，我改的歌不可以唱華語歌詞進去的。那天我唱過那個葡萄成熟時啊。 我就爽唱幾句啊，就給他 cut 掉了，啊，這樣衰小的，
哎呀，点唱可可托海的吗？俺敢人唱歌啊？哎呦，不一样啊！再唱一首，也是刚好写了音乐。有没有听过《新鸳鸯蝴蝶梦》？昨日想那东流水，可离机不可留。爱情两个字，好点辛苦。我改了好多年了，这首歌我很喜欢这首歌，好中意。他说言必言，就结思言。来，好听啊！我的音乐更好听 ，Go！ 人生富贵的命中有，發財發達的莫強求，人做有限愛的唔愛笑，爬上天落雨中流，學柴淡山的看水流，後歌戲唱出現來跳，風度悠悠的莫強樹，馬場的後曲唱歌路，相關一批唱話好辛苦。毛公左右蹲東顧，賭錢孝順唔孝處，輸到勉強孝順甲父。看到年月熱氣卡拉 OK 來吃，玩扮按摩煙炸過的遊戲妹仔來射咩？年千萬莫變現地位嘅事業，輕藝後生先聽。沒有那好好演，有錢好搶新鮮。裝山過嚟，輕咗要輕藝就唔會笑，爬從天落雨從流，托柴淡刷看水流。後歌戲唱出年來跳，風度悠悠牧羊樹，馬場曲唱呼嚕，小灣一地唱話好了辛苦，毛公左右蹲東顧，賭錢孝順孝處，輸到勉強孝順甲父，看到年熱天。卡拉 OK 來吃，玩扮按摩煙炸闊的遊戲妹仔來射咩？年千萬莫變現地我的決心，輕藝好上先聽，不跳那冒效煙，有錢好搶新鮮。到年熱天，卡拉 OK 來吃，玩扮按摩煙炸過的遊戲妹仔來射咩？年千萬莫變現地位嘅事業，輕藝後生先聽，闊條爛冒效煙，有錢好搶新鮮。我有点天分，我最近发现到自己就是编这个音乐，喜欢这样编，哎，这个好听，就用这个，有前途，哼，就算这个什么 MCO 封1年我不怕，哎，不是那个利息，TC 的，我唱的歌很少有看歌词，除非我像兩位這樣看得準到歌詞，深深的愛用佢點唱，咪知道啊？係你潛到歌，係點樣潛到？唱片聽啊，好歌。
主来了。感情不错。难忘记两年前的每一度欢喜，难开心，通个牵手来度喜，难将婚姻提了永远不分离，这个那发誓心不移的给连理。下定心，望我分手见头你爱伤心。人生是偏的难移，夜醉了卖年底，过去了不相提，每日都想到你。因此你爱深深爱你，只有讲义，地主金钱李东祥，谁留接住李文倩。One choice, KSO, Ma N, Lim Cholo, Lim Cholo, Lim Cholo. 難忘記，用上的每一度歡喜，難開心，客嘅牽手來度喜，難將婚姻提得永遠不分離，這個那發誓心不移的嘅連理。變心，望我分手嘅頭你係傷心，人生是偏的難移，夜醉了金蓮地。Hello， 故意的不相依，每日都想到你，因此你愛深深愛你，我只有講義理。W 不扮演了，建筑啊，朱金香的建啊，哇，是李连杰的英文一样啊，李连杰是建啊，建是对的，精选这个建。哈哈哈！你下变心，望我分手嘅頭你係傷心，人生是偏的難移呀。老婆的故意的不相依，每日都想到你，因此你愛深深愛你，我只有講義理。一風菜，有一個英文已經係我嘅，因為這樣唱一集898個8，一集797個7，班七班七。唔怪你變顏用口馬嚟啦，笨笨柒柒。阿姨有個朋友，你買159錢，阿姨要去買啤酒，100錢用喺我能呼hiệu啊，阿姨乜嘢買名多車幾錢？而且我小要多車幾，唔是行業啦，哦，黃耀 Q Linda 啊 Linda 咯。阿 Linda， 以前我有個朋友嘅，又叫做大 Lin， 收尾過30歲，叫佢 Linda， 跟住佢話過45歲又要改咯 ，Linda 唔得啦，變咗朵 Lin， 係真係變朵 Lin 啊！喂，打賞一下，俾我歡喜一下。你阿爺75歲啊！你咁樣嚟唱成個鐘頭，啥都試啊！冷氣都唔叫啊，唔叫天灰，天灰200幾啊！以前盲版咗嚟80條、70條，而家一陣用100幾條天灰，咪係咩？可以幾多天氣東西啊？4點一照起落去冷氣，要做音樂，冇變啦！以前係一條龍，而家 MCO 變咗一條蟲。啊！那天我看到個視頻，媽的，這個大老闆不知道是賣車行還是什麼商店，在2樓那邊拍鈔票。他說他中了病，啊，知道自己要去了，
哇，那个钞票一直分，派他员工，楼上也飞，楼下也飞，弄到员工这样抢，有些撞到头，有些跌倒，啊，这样你这样派钞票有什么意思？自己爽罢了嘛！哎呀，直接一个人拿2000，不是好咯？人家会感激你。派钞票，我真的不要去拿了讲。从前有一个单势力也是在酒廊边派，我定坐在那边，美金啊，哎，美金10块，100、20，那时候我哪里敢去抢？啊，手会准拿度了，有冇？干嘛？哎，后来这个单势力帮忙我这1年多全靠他救济我。这以前的事啊，好久的事啊，我希望他别来无恙，早点平安出来。OK， 那时候啊，我都不用做直播了咯，我去他录音室，一个月工钱少含地啦2万 Q， 测试。还没讲查了吧？我觉得你要归隐了。现在 MC 的事情也遇到很多贵人啊，叫我做直播那些，像海翼冷冻啊、男神啊、仙瑞啊，男的仙瑞还有个牛逼，哇，太好了，他们对我真的决定加入他们的大家庭。每个员工、老板全部年轻过我，很好礼貌每个。Good。係點樣呢？網易一條龍啊，現在變得可憐蟲，飲慘啦！跟你講，200多個歌星，像我這樣啊，還能夠頂下去啊！來 ，Go！现在忙的人冲呀，飘到追的庸庸途中，做工一条虫，放工一条龙，麻将通宵，爱上你来碰。王帅来临了，忙的一威风，爱情是马标过眼中，不是讲爱穷追到眼蒙蒙，上你姑娘就把两条中。流淚風流熱醉，有恨來變來用，仆街攞先醉，還存在講下條痛。英雄是毛裏好英雄，同朋友家裏又炸到痛，往一條龍變了可憐蟲。毛裏東家公他會跳鳳，往一條龍變了可憐蟲。毛裏東家公他會跳鳳。Yeah! Oh!我骗到这首歌。从前来忙的淚中有，有吹意庸庸途中，做工一條蟲，放工一條龍，麻將通宵，愛上你來碰。旺財來臨，忙的一威風，愛情是馬標過眼中，不是講愛窮追到眼蒙蒙。上面姑娘就把兩條蟲，有淚風流熱醉，有恨來到來用，仆街攞先熱醉，還存在當下條
通。毛留下人的微风，爱情是个有梦的歌词啊，是讲来叫醉到眼朦朦，三年过后就把了流动。是讲来叫醉到眼朦朦，三年过后就把了流动。Come on, S10. 要我的指引，要狠狠來對來用。仆街，螺絲的日子裡，我正在講校條通。用是毛裏後員工，同病要家裏要炸肚痛。黃熱熱條龍，變了可憐蟲。毛裏當家公道開條縫，黃熱熱條龍變了可憐蟲，毛裏當家公道開條縫。Rock rock， yeah， 哈哈哈哈，一福財。刘依玲啊，刘依玲啊，问刘玲玲，刘依玲啊，真的冤枉啊！一直等电话以后的响，不会啊，给我接一下看啊，休息一下子，好，打肚泪啊，打肚泪哦，打肚泪做什么？哇，他跟我分享出去哦，谢谢打肚泪，黎志雄，我先这个。砍毛山王，我就是看到他做直播，一直骂这个，为什么你在把你们砍？诶，我灵感就来了。他现在帮我写出去，谢谢他这个打赌太好，这样多打赌啊，口才啊，这是一流的，不用看稿了，他的灵感不怎么样来的，我不知道，太好了，谢谢他。哇塞，他的 people 啊，太多人了。所以不要紧，没有依我的，有人支持我，射出去。该讲什么？再听他讲啊。300幾千咯，加油啊，好緊要啊！300幾千，30多萬人看我的視頻，是不是啊？大家都給我爽一下哦！我只看一窩的罷了。還是要touch and go。幾個號啊？6號啊 ？OK， 6號。這7號啊，最記得嘛？人生最大事情啊，就是打第2次針了。6號啊，真的是2個人啊，一個7塊7毛7，一個8塊8毛8，7七八八啦，這講完啊，跳進來呢，即笨笨柒柒咯，算啦，我想講識家里不給，我唱我20多年前的成名曲，大家知道什麼名？蘇拉魯吧。啊，我又有做到音樂哦，又不會中版權。來 ，Go。是啊，講日暗多天差，那麼多拜要多，路上人也踏腳叉，大家小心，以前來是天差，這個月愛太放容易下，衝到人家，看住車架落差，吃唔包馬達，這擔正碌噔噔，這個現水。你的雲澤路吧，人家腳踢要出頭，但以後怕。面後消失的可怕，偏偏要打得那落牙，偏要打唔叫那刺激，然後要浸得那面化，只要怒氣熱馬打了，世界上有多種惡人路吧。
来当鲁巴，来先我吊销，错感人衰了四脚爬，太假小心，你这来是偏差，行业慢也到卡，忍一下。西亞最近更加個個心驚怕，不得㗎啦去飲茶，睇江水呢度雲澤魯巴，人日腳踢要出頭，以後怕，哎呀衝到人家，佢要斜價落茶，包馬達，先係陪你哋當飲茶，嘿講年歲啊！你的원작鲁巴，今日腳踢要出頭，以後怕。明明好像是那個把，偏偏又打得那亂啊，天條打得唔要刺激，那刀又斬得那面花，最後怒氣一馬打了，世界上有多種惡人魯巴。今年上了四腳爬，氣功元帥，你就雲澤魯巴，今日腳踢要出頭，以後怕。小令2，雙小令艾琳。好像是那個把，偏偏又打到聾啊！天條打唔要刺激，那刀又斬到面花，只有怒氣一馬打了，世界上有多種惡人魯巴。風衣說話，咁啊來當魯巴，天條打唔要刺激，那刀又斬到那面花，只有怒氣一馬打了。世界上有多種惡人魯巴，風衣說話，唔來當魯巴，來先愛嬌笑，作今年啊，所以是一腳爬，大家小心，一定來是偏差，行業慢到無卡，有人哈，魯巴。張清良啊，真張清良，你咪按咗名咧，一百按啊，張清良，嚟即係講，以前人都講佢咯，阿爸以前好有錢嗰陣，張管連、張幼蓮、張少蓮、張玉蓮、張麗珠、張麗珍，到最尾後尾係張麗琴。加起來做乜前世啊？你真係喎，好奇怪啊！係一隻標題像文嘅嘢，文明輝、文明亮、文明康、文明爆，最後啊寫喺度文明清，連禮記都清到晒，講嘢唔相信。係講我以前咧喺度見音嚟嘅，你好奇怪啊！揾名揾下好耐，嚇，裝修廉，嚇，客家話 OK 啦，麒麟呢，佢話喺麒麟呢年咧，一刀別字嚇，張少麟，哇，成條輪咁樣，幾嗌實嘅，我講，冇辦法啦，輪就輪啦，麒麟嘅麟嘛，少麟。有咩譚詠麟？而家要 OK 喎，譚詠麟啊，永麟嘛，而家要少麟，誒，收年啦，啲收就練啦，點咧？佢哋係咩醫喎嚟真係？銀行添啊，150 Q 收得冷，其實他15塊，
也好啦，对不对？6号，这个一窝的是2个罢了。听一下啊，又是我的分析啊！可以啦，阿國多謝嘢，沙生咯，唔可以衝，因為冇啤酒，只要衝少，佢哋用人醃女毛，炸豆歌，咩炸燒歌啊，炸雕啊，炸雕嚟咁有湯，阿國邊嘅最中意啦，嚟最好笑個，辣生。也要做好心啊，做聲心啦。哎呀，可憐我啊，似15歲嘅裝修臉啊。聽講要我去打針，你行路去行你坐 Grab 卡。國要乜嘅計字劍呢？14月下，大家要開心啊！14雅集重要，福心呢你更加善啊心，救苦你又救貧。那雕強鋼節寫要聲閃後要後爆，保佑你哋生意呀滔滔，人本呢賺萬呢金，教英語錯亦富對現佛壇要。調效中，我自細今生不幸，真感激呢各位呢大貴人，唱咗成段啊！邊個好心啊？冇啊，自己都唔掂，我點會幫你？係福嘅心呢，你更加善啊心，救苦又會救貧，打雕橋現鋼節啊聲，要聲閃後要後保佑你哋生意呀通啊通，人打本呢賺萬呢金。一場亦富貴呢熱發下，窈窕表效中。我自恨今生不幸，真感激各位今晚大貴人。多謝，希望有錢，希望大家支持。分享出去，嗰啲人數由500升到700，一路積到1000、2000，等我心滿意足。來集要聲線，刺殺雅集名言，福心呢你更加善心。救苦又救貧，嗱打叫名言鋼節下聲，要聲閃鋼熱要後爆，保佑你哋生意呀通啊通，人本呢賺萬呢金，後要熱床。亦富貴現發他窈窕表。
三八的行，真的感觉更加国伟大伟人。我向你多謝，感謝你啦，太感動了。人家做直播才100多個、200多個人。我不要讲那个很好很网红的，我讲普通，像我这种年纪，阿头饮酒而已，不开来啊！你看到现在还有400多人，谢谢你们一路来支持我张少林，我一定努力去创作更好的，努力做直播，给你们时间好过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支持，谢谢你们分享。我讲，他们修行晚安，早睡早起，明天就打第2支疫苗 ，Sinovac。